我要跟你牵上手，就是咱俩就是过走的这夫妻感情的事儿。牵手就牵到最后影不是，我告诉你啊，就白头偕老，必须得往好走。你是发给我一个真心，我能发给你十个。那就妥了。家有老来伴，有他家不乱，大局镇得住，遇事有人管。今天来相亲的大妈，前半生那真是灶上的炒勺，尝尽了酸甜苦辣。今天能跟大爷成功牵手，真的是苦尽甘来，花也喜欢，山也相爱。董大爷今年65岁，年入7万元，家有3间大瓦房。这是在这干啥呢？我喂鱼呢。喂鱼啊？咋，这鱼塘是你的？是我的。租的包的鱼塘吗？不是，隔下的，这家分的地，串的地，早先抠的，够15、6年了。哎呀，那挺好啊。这鱼塘里有多少鱼啊？这里都能有4、5千斤。喂鱼需要天天来吗？天天喂，天天喂。喂完鱼就拉倒了，就呆着了。一年卖一次，一年能卖20来块钱。董大爷用自己家的地挖了个鱼塘，每天也就是来给鱼喂喂食，一年下来能有个10000元左右的收入。不过也只是大爷的副业，人家的收入可远不止这些。那都种点啥呀？稻子、苞米。一年你是自己种啊，还是包出去啊？隔夜种。一年这能挣多少钱呀？能卖4万多5万来块钱。卖鱼家种地，董大爷一年赚了6万块钱，轻轻松松，小日子在屯子里也算是骑驴望着坐轿的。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。接着大爷又说了，咱的收入可远不止这些。有变压器，变压器还挣一万。变压器啥是啥变压器啊？就那个使电的变压器吗？前面那个。嗯，那领我瞅瞅，能过去我看看吗？能过去。这个变压器是我哥爷安的，9台安装公司给我安的。表箱都我哥爷管吗？就这一个屯子的全是我家的，凡是有水田都是我家的。你这个给电给的不是家用的电，不是民电。不是啊，就是电子水稻使的，水田地使。你能供多少电呢？供了多少个地的电？30多少呢？一场地他给我300吧。挣多少钱呢？今天交4000没事了的，挣11000多块钱吧。要不就没有这变压器的话，他们这个抽水啥的用的电从哪儿弄？那他得使柴油机摇，使柴油机的更费，使柴油机一场地得1000呢。凭借聪明的头脑，大爷一年到头还真不少赚。大爷说了，这个变压器每年至少给自己赚10000左右，而且这个变压随时都有可能归公处理，到时候还能再小赚一笔。那10年了，总共花12.8万呢，这变压器我都挣回来了。这3、4年时候，大爷占了这变压器给我24万。大哥，你挺有赚钱头脑啊。从鱼塘到种电再到安装变压器，一年干下来养个老伴那是轻轻松松，唯独这条不太利索的腿脚让大爷有些不太自信。就是走道啥的，就是细瞅稍微有点点鸟。那那咋回事啊？骑摩托摔坏的。啥时候的事儿啊？头5、6年呢，就在这嘎达来避的水库灯来了吗？骑摩托一下卡的，就没碰啥就摔了。这腿摔的这寸啊，寸完了，越长越弯弯了，就弯弯点。就走道修修磕碜点，反正可也不算啥毛病。影不影响生活呀？不影生活。了解完大爷的雄厚资产后，红娘又坐着大爷的小三轮来到了家来。我这人啥都行，外边事上也行，抓钱也行，家里活做饭啥我都会。做饭都会啊？那隔夜揍就隔夜揍吃吗？收拾屋啥能不能收拾啊？这都我收拾的，这屋我收拾一天一遍这地。啊，也是擦呀，是你晾的。一天一遍。啊，那大哥还行啊，这一般的干地里活的人，家务活都不擅长、那擅长，那不擅长，老伴有没有6年了，你不擅长也不行。说到去世的老伴，大爷悲从中来，因为老伴不仅是家里的贤内助，更是大爷的贴心伴侣。我这老伴他18到回头了，这感情相当好了。我这辈子没隔没洗过脚，没洗过脑袋，就我老伴给我洗，没脚脚盖，没脚过手指盖。真的，我小舅对我那么好。本以为就这样跟老伴幸福到老，可惜天不遂人愿，老伴因为癌症离开了人世。哎呀妈，那心都碎了，那眼泪偷掉老了。这要有老伴活着，你就在炕躺，进屋说话，你送他的喜乐。既然已是两个世界的人，活着的人还得往前看。从悲痛中走出来的董大爷，还是决定再往前走一步。我现在说个岁数照顾小几岁。他跟我俩正经过的。了解完大爷的情况后，红娘找到了今年58岁，打工每月3600元，没房没老保的鲁大妈。这个我咋一进来看着咋这么多床啊，家里头啊。我那个招俩住喜生。一个月能挣多少钱呀？这一个孩子700。这房子是咱的不？不是，这是我租的。我就是等于没有自己的房子了，在九台。没有。给你这房子一个月多少钱租的？一年是8000。啊。一个孩子700，去了房租还有伙食费，就是所有的费用，能剩400块钱吧。不挣啥钱、啊？不挣啥，但是没有办法呀。我那个，这不自己带着小孙女吗？多大呀？18。啊，18，那就上大学了吧？高中还有2年。
那你说就我这一个人整这个孩子也，完我再打一份工，一直就是干着保姆这个活儿。老两口给他做三顿饭，收拾收拾卫生。啊，一个月能挣多少钱？一个月2000块钱，完还有点地，家里的还有一床半地，地租出去能租接近10000块钱吧。他妈多少还给拿点。他妈啊，还有妈呀？有，离婚。那就是等于这小孙女你一直管呢？对呀，我6岁就带，一直带到现在。儿子呢？儿子在监狱。因为家庭的变故，大妈这些年一直一个人带着孙女上学。为了把孙女抚养成人，大妈对自己呢真是相当苛刻，舍不得。那就是我就是自己基本上不咋买东西，给人就是干活那家人家有啥吃咱就跟着吃点，我花不多少钱，80%的好像都花不上。一个月呀？对呀，就是我那次发个朋友圈，我说这是2022年1月到7月，我第一次为自己买点东西，我买了一杯奶茶，一杯奶茶7块钱，还有一个奶味饼干，我那是最喜欢吃的奶味饼干，那饼干是7块钱，俩花了14块钱。这对你来说就是挺奢侈的事儿了呗？对，挺心里挺不得劲儿的。那天就是有点心情不太好，我就想起过去了，想起我家老头在寻思寻思孙女。哎，我说我这一辈子，你说为了谁呢？为了啥呢？说人吧也不坏，干活也能干。长得说不漂亮吧，但是也不是那么磕碜，为啥就这个命运呢？一杯奶茶加一包饼干是大妈这多年来第一次善待自己。大妈说，只要一想到这些年发生的变故，她就心情不好。但是为了孙女，她又只能勇敢地面对生活。就是心大点吧，心态放宽吧。我用我自己的想法就说，就是我不能长心，我要长心我就活不了。我感觉我也就是这个命了。要是儿子好好的话，我也不到现在。说起儿子，大妈很是无奈，儿子的冲动让整个家庭步入了深渊，一家人的生活过得是举步维艰。他们因为吸毒进去的，好像是那意思，就是咱俩之间吧，你上我这儿来求点的，我在中间对个缝。判了7年多，来年回来。6年前，儿子被抓给大妈，带了致命的打击。没想到从那以后，大妈日子是一天不如一天。更让他无法承受的是，前后2年的光景，大妈接连痛失两个最爱的人。爸刚去世，我儿子就进监狱。我儿子进完监狱1年多，完我家这人又去世了。我当时，哎呀，心里都没有份儿的，像要得忧郁症了似的，要疯了似的。哎呀妈，我家我哭了2年多，缓不过来，就现在也总想。失去了父亲和丈夫的鲁大妈，为了养活孙女，只能从农村出来，靠着打工维持生计。虽然日子过得举步维艰，但是大妈从没有放弃，因为孙女就是她活下去的希望。我就是没想过说我给孩子放弃了，说你那个说我这样的，你上你妈呢，叫孩子走，我一点那想法都没有。我舍不得，我老公就是刚去世那前儿，媳妇说了，说那你上妈妈这儿来吧，别拖累奶奶了，奶奶一个人带你多不容易。他说的，孩子也挺懂事的，还说我奶啥都没有，我奶啥都没有，就剩我自己了。不舍不得离开你。对，孩子也挺懂事的，说奶奶你放心吧，我就是半钻你，我也能养你老。我说奶奶就希望你幸福，你健康去。孙女的懂事让大妈很是欣慰，而且这次找老伴也是孙女提出来了，她也希望奶奶有个好的归宿和依靠。只要是真心对我还和孩子好就行，不能瞧不起我，就是我这个身世和我这个家庭状况，还有我儿子这一方面。了解完大妈的情况后，红娘觉得大爷大妈非常合适，于是立马安排了两人的见面。这鱼塘一年能出个20-30块钱，我不止他卫生，我只种地卫生。种多少地、我就要两场地。两场地完了5-6万。5万多块钱，加鱼池带变压器，一年反收入六七万。六七万块钱，好像都是6-7万。看着没有天干的中间了。这是我隔一男的。隔一男的供的这一个土地店。对，你大哥就顶5块钱那人。你今多少岁数？我58周。正好我就心岁数小点。我要跟你俩处吧，我要相中你哈，就当一小夫妻。挣钱你全把，就卖鱼钱，今儿卖回鱼钱你接工资，我都不查账，我还不查账。两人见面后，红娘立马迫不及待地给大妈介绍大爷的资产，大爷更是当场就上交财政大权。看来两人有戏啊，大妈也被大爷的真诚所打动，大爷这头更是没得说。挺好的，挺好的，瞅着挺实惠的，说的也挺敞亮的。这人我相中了，这人个头啊，长样体型啥我相中了。得知大妈对自己印象不错的，大爷高兴的赶紧穿上水裤，说要捞条鱼给大姐。成身了里边。里边啊？那里边两人来深的，这是边上浅的地方。慢点啊，大哥。哎，我。
我都不能进。没有没有，这里水深得把这抽水浅像冻成啥了，完整大鱼大家皮了哗了，再好看的，可好玩了。那我拽你一把呀。不，来吧来吧，没事没事，谢谢啊。相识都是缘分。那谢谢我洗手一下午。大哥心里得多甜。甜，这人我心里相中了。相中。相中了。控制不住的说这口气。那我真相中了，把大西瓜崩家切去吧哈。啊，买西瓜了啊！嗯，还是大哥抢的，大哥跑着过来的。大哥想的周到啊！反正我这人吧，我当时是我哥不是夸我哈，我哥我告诉你抓钱一般他抓不过我，抓钱抓不过你。那大姐来上车吧，咱回家走。行，走吧。对大妈大一见钟情，那感觉真是麻药拌小菜，瞅你最喜爱，久旱逢甘雨，真喜欢你。介绍完资产后，大爷赶紧拉着大妈再回家看看。哎，不坐这边吧，妹子，你坐这边来。行。大姐瘦溜的哈，坐你前面。哎呀妈，我可相中她这体型了，长得真好。大姐说的，你心里是不是可甜了？甜。这张家这个。挺好的。还养鸡了呢。哎、养鸡还养鸭子呢，那还有鸭子。这边是大哥家。这不扣到苗，扣到苗大棚吗？苞米也能，这边的苞米也能赚点钱。剩下这个茄都等着自己吃了。这就是栽的在羚羊吃的，没有老伴就我哥种的，栽的葱什么的荒的，也没工夫整，我都吃不完，都上地忒多，十场地呢，跟我儿俩整不过来。对，儿子单过，单住呢。儿子在这屋住呢。儿子在这屋住。嗯，他们是单，这儿子常年在家。这三间房吗？大哥自己在这屋生活，咱进屋看看吧。这是大哥屋，这是我屋。他们平时吧，在一块儿我都没擦，也基本不在一块儿开火，吃一块儿不在一块儿吃。啊，做饭就咱俩，也就忙前插秧前了，帮他做点饭了。那倒行，那倒没问题。嗯，不嫌人多呀？不嫌人多，我不是说是特别孤僻那种的啊。对大爷跟儿子一起住，大妈表示毫不介意，这让大爷很是满意。就在这时，大妈突然对大爷的腿脚提出了疑问。大哥那腿好像那这腿骑摩托摔的，摔完好了，钢板都拿出去了，啥都好了，就是有点稍微手到还是有点嘎。那这腿这事没有，你看他嘴上整鱼，成天整鱼呢，干活不耽误事儿，还行，不介意，因为他这是受伤，不是说是先天性的，到时候有人经过，这是冷点热点的照顾好了，就恢复得能快一点。我这人就有个毛病，我就看着屋地顶上有啥我就受不了，划了一下子。大哥天天长得也差。嗯，挺干净的，还行。那也行，那也行。妈，那我心都疼着似的。你要跟儿子跟人媳妇，跟他处都不用长时间，就十来天就把他就能搞定，就你这性体。那我切吧。切也行，那就在刀上切折就行。就这么就行了。那好，哎，小心啊。媳妇好不熟，要动梗。不错呀，就是。吃羊不吃边儿。你先吃。甜不甜？甜，甜呢，真甜，心甜，是吧？嘴和心都是都甜，都甜。经过了解，大爷表示对大妈那是百分百的满意。而这时，大爷突然说道：“之所以对大妈有眼缘，主要是她跟去世的老伴实在是太像了，长得跟我现在媳妇长一样。你不用拿相片给你看看？拿都看，基本差不多，真的。”这是身份证，你看这照片是跟他长的脸上眼皮上颌这地方可像了，这地方他嘴下巴不大，他下巴大，你看是像不像？你说是不是有点像？这就是缘分呐，缘分，真缘分。看来是上天注定的缘分呐。虽然对大爷大妈很是满意，但是越是满意，大妈就越担心，怕自己的条件会影响两人的深入发展。我这情况也不是太好，嗯，我家老伴去世了，我带个小孙女上学。孙女上高二，我搁九台租的房子啊，还得两年毕业。媳妇离婚了，都离孩子六岁就离婚了，因为孩子六岁我就带着。再一个就是我儿子就是，在服刑。哎呀呀呀！咋说呢？我这负担挺重的，完你考虑好了。要说就大妈这条件，随便拿出一条来，一般老头都难以接受。可董大爷的态度，真是让发哥心生佩服。这才是爷们该有的样子。我不在乎的事儿，我主要相中人，就是他唠这颗石灰的，我就相中了。那这小孙女你打算今后多大呀？他就是，反正就是最晚就是两年，高中毕业了，我就不用管他了。那两年就三年五年，你就上大学管点也没毛病，正常。就是小孙子在花钱这方面上呢。叫你一声爷爷，你要给点的你就给点，你不给我也没啥说的。我自己也能拿钱，我不当出的钱，我当实在。就是我家卖地呢，也就是差不多够小孙女上学的了。供两年就帮供两年了，那是我孙女，我不得供。我这孙子供十三年了，小孙女我跟你俩经过上学拉撒的，别说我欠你钱，
该花就花，老怕一回你就三年四年的，三年四年我不成的硬是呢，我也能挣的，那我不打他乐呵的，他能实心跟你过意思不动账吗？挺满意的，挺好的，挺敞的，不是那抠搜那些事儿。我到你说是，我是最心疼老婆的人。找大哥享福了，嗯，都说我后半生有福吗？遇着大哥就有福了，遇着大哥就有福了。可不是吗？像董大爷这么敞亮的老头八哥还真是头回见。俗话说好人有好报，相信的大爷的真诚大妈也不会辜负。我要跟你牵上手，就是咱俩就是过走的这夫妻感情的事，牵手就牵到最后人了。不是，我告诉你啊，就白头偕老必须得往好走。你是发给我一个真心，我能发给你十个，那就妥了。得知大妈这些年的艰辛后，大爷心疼得不得了，直接开始小三轮去超市给大妈买了两大袋奶茶饮料和奶味饼干的。大爷说了，这辈子管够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如果你也喜欢小弟分享的视频，那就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长按点赞3秒钟。我是爱你们的八哥，咱们明天见。